灰灰刚想将咕咕鸡雕像放回原处，可下一秒雕像竟然莫名其妙的消失了。还不容灰灰思考，越来越多的东西砸向灰灰，灰灰只好一路狂奔来躲避这些东西。不过这是啥情况呢？就在刚刚，哈洛正在维修机器人呢，可努力了半天也没能修好。这时模仿猫恰好经过，他用超能力帮助哈洛修好了机器人。哈洛眼看机器人有用了，他迫不及待地启动了机器人的传送枪，只要被这光束射中，物体就会凭空消失，然后出现在另外一个地方。这操作瞬间引起了模仿猫的注意，他随即用自己的超能力复制了传送枪的能力，然后直接将哈洛传送到了灯塔的顶上。完事后，他就迫不及待地来到冒险湾搞破坏了。这下冒险湾的人们可就遭老罪了。莱德得知情况后，带着灰灰和阿奇紧急出动。阿奇负责在冒险湾乱跑的奶牛，莱德负责被传送到钟楼上的海象，而灰灰则负责安全地将雅丽带回地面。完事后，灰灰正想将咕咕鸡雕像放回原处呢，结果下一秒雕像就凭空消失了。灰灰见状启动 X 光机扫描周围，可没想到模仿猫不讲武德，直接将物体传送到灰灰的身旁。随后越来越多的东西砸向灰灰，灰灰只好一路狂奔躲避，顺带用 X 光机扫描周围。最终他成功锁定了躲在大钟里的模仿猫。就在这时，阿奇也赶到了这里。灰灰随即把模仿猫的藏身位置告诉了阿奇，只见阿奇使出一招电光音波，直接把模仿猫从钟楼上震了下来。就这样，超威小狗们又一次化解了危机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你给灰灰和阿奇的这波操作打几分呢？